间的爱情。多雨的天空，却又让你哭泣，讓我情不自禁心。廣府好聲音，南方生活廣播提醒你，而家係傍晚6點。FM 93.6 AM 999，南方生活廣播，健康讓生活更美好。2015微粵曲大賽從廣州文化公園中心台盛大啟航，走過10年，不忘初心。第7屆演唱賽總決賽，我哋回到原點，再次出發。1月30日，影后暖意升騰，還不燥熱，補氣血、驅寒暖身，超給力。這個秋冬，讓2款養生好酒為健康加分，送禮自用2相宜。趕緊撥打電話400-866-0000，400-866-0000選購吧，或者微信搜索南方生活廣播公眾號，回復養生2個字，獲取專屬優惠鏈接，給我們的身體滿滿的滋養。晨早喺廚房整早餐，見阿爸想沖茶，但係睇住個罐底剩低少少，話慳住啲飲啦，等陣阿妹翻嚟之後仲要飲㗎。晏晝收工翻到屋企，見阿媽坐喺沙發上嘆晒氣，想沖壺茶解解乏，又驚